今日一个也别想走！你没事吧？没事。 能和你相遇，我已经知足了。你痴心相守的恋人，早就被我杀死了。我一开始的目的，就是夺取你这颗石心。 是啊，我全都想起来了。我想起了我是谁，也想起了你是谁。你用英试的模样靠近我，你所做的一切，都只是为了夺走我的心。不是这样的，我有我的苦衷。我做这一切都是被逼的。你已经把我的心拿走了。 如今又把我禁锢在这里，也是被逼的吗？你的石心可以复活我族女帝沧海，只要沧海一日不复生，你与你的石心便一日不得安宁。我打听到了，妖界或许有法子可以复活沧海，就不需要你的石心了。事到如今你还想骗我，你当我是什么？ 曾经或许骗过你，但我从未负过你。子惠，再相信我一次。好啊，你现在把我的心还给我，我便信你。怎么不说话了？因为你觉得这颗心现在对你有用。 因为你觉得我天真愚昧，你觉得我不配拥有这颗心，甚至不配拥有回忆，你觉得我连恨你的资格都没有，所以我们的一切算什么？你站在这里，用英石的模样对我说下的诺言都算什么？还是说这一切都是谎言？ 心跟你的脸一样，都是假的。你从来就没有爱过我，你要觉得都是假的，那我也无话可说。那不如把你的心也挖出来看一看，到底是真是假。 话，为什么不动手？因为你是子辉，你知道。 我们之间的事情都不是假的，你不要再骗我。我不能将石心还你，因为怀璧其罪，抹去你的记忆是我不对。你说的对，你有资格恨我。 星哥，你是子慧，你善良，但不是愚昧。血藤神能帮你恢复妖力，照顾好自己，我们还会再见的。 叶到底隐藏了什么秘密？到底是谁千方百计要挖我的心？我定会查明一切，讨回我的心。